躺下睡觉了，快躺下休息了。来铜锣村这么久，终于开荤了。奶奶您看，有蛋，有鸡，我给奶奶剥个蛋吃好不好？有福气，好福气。奶奶，吃块肉。阿福啊，你有福气。在一起不吵架，在一起不吵架。嗯，好，奶奶。奶奶，奶奶，怎么坐着睡着了呀？奶奶，躺下睡觉了。奶奶，奶奶怎么了？奶奶，他走了。奶奶，她一直在等着我们吃最后一顿饭。